白話譯文，如來一代時教所說一切法門，都必須斷盡煩惑，才可以了生脫死。唯有念佛法門，如果具足真信切願，就可以仗佛慈力，往生西方。念佛法門，以信願行三法為宗旨，信願為前道，念佛為正修。有專求一心，不講信願，以及注重開悟，不求往生的人，這都是不知道念佛宗旨的人，捨棄佛力，依仗自力，輕忽佛智，矜誇己智。這個自己錯誤，誤導他人的過失，實在很大啊！念佛之心，必須懇切至誠，如子憶母。縱有其他境界當前，終不能令這個憶母之心有一刻的忘失。正念佛時，或出聲，或默念，都必須攝耳諦聽，不令一字一句，或口念過。大勢至菩薩所說的，都攝六根，淨念相繼，就是這隨念隨聽的一法。果真依照此說，決定往生。如果想討巧，必定成大絕，自誤人，禍害那有盡頭。如成法師譯。